因为在去年的时候，这个农友我们在通电话的时候，我知道他突然生了一场大病，然后我跟他讲电话的时候，他是一句话都讲不完整的。其实那时候我对他的状况非常非常的担心。然后其实所以今天来很大部分是真的想要亲眼看一下他是否健康已经有恢复了，然后也担心这个果园的照顾情况下是否有照预期的，就是说它是好好的生长。因为我觉得同情心归同情心，但因为其实我们必须要带好品质的柠檬这样来去做食材，做冰糖柠檬食材，它还是需要有某部分的品质才可以去，我觉得才是对得起消费者。大家好，我是陈破的任子。然后今天我们是来到我们收的冰糖柠檬收的另外一个柠檬的果园，它在南投竹山这边。然后来到它这边的时候，真的让我吓一跳，因为我们之前来的时候，它的树应该算是小 baby 吧，然后现在来整个这样子非常非常的茂密，真的是树长大了。之前我们有在粉丝有提过，就是说它的因为身体不舒服，所以它有一阵子他真的没办法这么细的去照顾这个柠檬果园，但是也变得很好玩，是整个柠檬果园就变得就是一个是有机加自然农法，就是你可以看到它的果园，你真的可以看得出来，就像是一个完全自然生长，很像一个杂草园，可是它里面种的是有机的柠檬。但你也不用担心，其实它这边柠檬是因为种有机的话，它是每年有机的验证公司都会来这边去做有机的土质啊、环境的检验，所以它是每年的会经过这些考验，然后这几年都陆续有拿到相关的一个验证报告，然后甚至在今年的11月，它会正式成那个有机转型期，变成是有机的部分。就我的农地就是说以四周围都是自然的那个，没有人种采了，没有人在种植开垦了，它都是那个还得野生的那个林木所以它是很适合于这个有机的种植但是缺水，水分比较不容易掌握那就是一般就是我们除了说用有机生产以外，就主要还有草生栽培。草生栽培里面它的重点就是水分就是草能够含水分嘛，所以它能够保水。当初来做这边，我觉得看上它这个有机的这个点部分，其实是，它整个是在，就是像我们现在所看到，就是它是整个是在丘陵地的一个地形，对。那这个地形其实是我们真的平常很难找的，真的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独立的一个耕种的一个地方，所以它可以避免很多的林田污染。我们现在是用的是梅尔柠檬，它特别点在它的好处就是最主要它是皮连皮都可以吃，它不会苦。一般的柠檬它的那个皮会苦，苦涩我们这个是不会变。不会苦以外，还会带有柠檬的芳香，所以它的香气很重。所以其实它的柠檬是，我们这样找过，就是说我要偷拔一颗，好，我找过，就是说，其实它这柠檬它的香气在上面，会发现其实跟四季会非常的不一样，就是我们去刮柠檬这个皮，然后去闻它的香。它会很像是柑橘跟柠檬之间的一个香气，它不是这么的柠檬，所以在我们做酱起来的时候，它的味道会很丰富，这个是我很难找到的。那所以像之前我们这农友在生病的时候，其实我们曾经试图去想过说，是不是要找台湾有一些其他去种类似像这样的柠檬的农友，我发现真的找不到，台湾很少能找到种梅尔柠檬种到这么大面积的这个梅尔柠檬，而且是有机或是有机转型期的。那所以其实甚至当初他在讲说他没有办法去顾这个农园的时候，我甚至想说我要不要每周上来这边南投去帮他去做除草的动作，这是很疯狂的一个想法这样子。今年就是天气气候到4月份之前，4月底之前梅雨都没有来嘛。我在那个过年放的那些肥料，到4月份几乎才发挥作用。4月份开花结果，有的甚至于
那个花果都会那个因为太干燥了，没有水分了，所以整个都会掉。所以今年的农产品那个开花的结果率不是很好。那个先天鸟的卵，它放的卵呢会被其他的动物吃掉。像蚱蜢啦，还有一些那个蜥蜴啦，它也会来吃它的卵啦。要像我现在，因为是草丛栽培嘛现在杂草都林立嘛，对，那就是要把它草扎一扎，就是把草割了以后，像这样子拉开嘛，那个半桶内这样子把它拉开，草因为没有带刀子来了这个把它扎一扎，然后就慢慢开一条路出来。对。而且也好，这样不会中暑。比较不会那么热所以今天看到他的情况的时候，我还觉得蛮开心的，就是说，他的健康恢复得很好，然后他的柠檬品质，照我现场看，其实还是很不错的。然后我觉得我们还是可以很安心的去收他的柠檬，那继续去做我们相关的冰糖柠檬，甚至未来的柠檬干。所以还是很希望各位好好支持我们这支冰糖柠檬。对，我这个是因为这个农友他的那个果园就在指南宫附近，然后我在指南宫的停车场附近去录这段影片的，好吧？我们什么地方都可以录影的。好，谢谢，拜拜。